王凯欣演唱《恰如其分》，完整重现民歌风情。木棉道，我怎能忘了？那是去年夏天的高潮。你的声音有一点点的清新，然后学声有一点点朴拙，可是又还蛮有自己的味道。凯欣就是那个年代的人跟声音啊，简直可以说是活化石啊！我觉得你可以去参加那个民歌30，哎。